欢迎收看永生的真道。在这一讲呢，艾德要跟您谈一谈做基督徒的代价。有的朋友说，艾德，你告诉我们做基督徒有那么多的喜乐还有平安，那么究竟做一个基督徒有没有他付出的代价呢？答案肯定是有的。一个基督徒呢，其实也会付出他应有的代价的。那么我们也知道，我们生活在一个充满了偶像的世界，很多年轻朋友呢追求模仿各样的明星，他们在当自己心爱的影星或者歌星到其他地方巡回演出的时候呢，有的痴迷的影迷歌迷们不远万里的要追随着这些明星，即使是变卖家财花费巨大也在所不惜。我记得有一次呢，在电视上我看到一个热爱已故的英国王妃戴安娜的发烧友，他的家里到处都是戴安娜的照片、有关的杂志和报刊的报道，印有已故王妃图像的装饰物啊更是琳琅满目，这个数量和品种丰富的令我吃惊。一个人对另一个人能有这样痴迷的追随，真是不可思议。那么我就想到，我们这些基督徒口称是处处跟随耶稣基督、效仿基督，究竟有没有全心全意不惜一切代价去追随耶稣呢？这个问题呢，我真的也有好好的思考一下。那么纵观历史，有许多人为了自己的信仰理想抛头颅洒热血，不管他们的信仰理想是对还是错，这些人的牺牲精神呢，真的是令人佩服。他们一定是真心真意地认为自己的信仰呢是千真万确的，所以才愿意做出这最大的牺牲。我们认定了真理之后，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去获得呢？我们来看一下圣经马太福音13章44到46节，这是耶稣基督呢讲的一个比喻。天国好像宝贝藏在地里，人遇见了就把它藏起来，欢欢喜喜的去变卖一切所有的买这块地。天国又好像买卖人寻找好珠子，遇见一颗重价的珠子就去变卖他一切所有的买了这颗珠子。那么耶稣基督在这里讲到了，说呢，天国真的是非常的宝贵。用世上的一些事物来比喻一下，我们人认为宝石很宝贵，黄金很宝贵。那么当我们看到了有宝石、黄金这样的宝藏的时候，你会怎么做呢？有很多人呢，在这个世界上投资，他们看中了黄金不断升值的这个现象，就大量的购买黄金。我们也看到一些拍卖行啊，拍卖这个世界上的珍稀物品，一些物品在经过了100多年或者几百年之后，身价真的是可以说呢，价值连城。人们为了这些宝贝呢，可以说愿意花巨大的价钱去购买，因为太珍贵了。那么我们看天国是不是像这些黄金宝石一样宝贵呢？愿意不惜一切代价去得到天国呢？值得我们深思。有人说啊，世上的道理太多了，上帝也看不见也摸不着，我们怎么样追寻到他呢？怎么知道上帝很宝贵呢？在旧约的耶利米书29章12到13节，上帝说，你们要呼求我，祷告我，我就应允你们，你们寻求我，若专心寻求我，就必寻见。这是上帝的应许，你们要向我呼求祷告，要寻求我。上帝说，如果你们专心的寻求我，就一定能够
寻见。上帝没有说你们要花多少多少的钱才能够认识我，上帝没有说你们要把你自己最心爱的房子汽车卖掉献给我你们才能够得到我，没有。上帝说呢，呼求祷告寻求，真心的来这样做就一定能够寻见。那么有的人说，为了信耶稣我的家人都反对我，我有时候感到很孤独，不知道这样的选择到底是对还是不对。我们的确是看到很多的朋友呢，因为信仰的问题受到家里人的逼迫不理解。那么耶稣基督怎么说呢？马太福音第十章34到37节，耶稣说，你们不要想我来是叫地上太平，我来并不是叫地上太平，乃是叫地上动刀兵，因为我来是叫人与父亲生疏，女儿与母亲生疏，媳妇与婆婆生疏，人的仇敌就是自己家里的人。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这是耶稣基督讲出来的话。耶稣这样讲什么意思呢？我们常常说耶稣带给我们喜乐和平安，哪里有耶稣那里的社会风气呢肯定就好。为什么耶稣在这里说我来不是叫地上有太平，而且让我们看到一幅景象，亲人之间呢互相的斗争，就是因为耶稣。为什么呢？其实我们想一想，因为耶稣的问题，因为基督教的信仰，地球上自古以来有很多的战争冲突。为什么呢？很多时候都是人说我所信仰的这些教条才是最正确的，你们都是异端，所以我要消灭你们，这样就起了战争。有的时候呢，当你家里的人反对你信耶稣的时候呢，会用尽一切办法逼迫你放弃你的信仰，正应验了耶稣基督所说的，家里的人不和，你的敌人就是你家里的人。所以信基督的人呢，都有可能多少都有这样的体验。你最难传福音的人是谁呢？是你自己家里的人。耶稣非常的清楚。我们也知道，当我们所爱的人反对我们的信仰的时候，我们的内心肯定会有非常大的痛苦。但是耶稣已经看到了，耶稣说有一天呢，你可能会经历这样的一种情况，你的父母你的亲人反对你，为了你信耶稣的缘故他们跟你成了仇敌，你怎么办？如果到了这一步，耶稣说你爱其他的人胜过爱我，那就不配做我的门徒。这些经文呢，我们也要正确的理解，千万不要说回到家里面因为其他人不信，所以我跟他们也不耐烦，随你们的便，我也不爱你们，不行的。我们还是要用基督徒的爱心去爱他们，感化他们。他们反对我们主要表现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我们不要因为这些人的缘故放弃了真理的信仰。好，既然我的爸爸说不愿意让我信耶稣，那我就不信了。既然我的妻子说不要去信耶稣，那我就不信了。这样子做呢，其实才是最可悲的。因为耶稣说呢，如果你爱其他的人，世上任何的人或者事物胜过爱我，就不配做我的门徒。如果你不做耶稣的门徒，跟耶稣没有关系，就没有救恩。道理呢，就这么简单。
所以我们作为基督徒，或者说当我们决定要做基督徒的时候，也要做好这方面的准备。如果家里的人反对我，我还要不要坚持信仰呢？答案是，当然应当坚持信仰。而且呢，我要告诫观众当中的这些朋友们，家里出现这样的情况呢，你不要灰心，更不要呢用极端的态度去对抗，而是用爱心呢去感化，让他们看到呢基督教的信仰给你带来的喜乐和平安，同样也可以赐福他们。做了基督徒是不是就万事大吉呢？跟随了基督是不是就很轻松呢？当然不是的，基督徒在这个世界上呢也是要受苦的。马太福音第十章三十八节，耶稣说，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十字架要跟，这个十字架就是我们自己难以克服的，让我们畏惧的，把我们跟上帝隔离开的一些生活习惯或者信仰等等，或者物质的，世界上的这些物质。耶稣说，你要背起你的十字架，要否认自己，把我们呢钉死在十字架上。当我们向我们自我这些坏的方面、拦阻我们的方面说不的时候，拒绝他们的时候，我们就得胜了。所以每一个人都有十字架，要背起来跟随耶稣。有的人说，圣经里的道理我都明白，可是真正去遵守就不容易了。比如说守安息日，我现在知道星期日呢不是上帝定下的圣日，一个真正的基督徒应该在符合圣经的安息日，也就是星期六来敬拜上帝。可是我已经在守星期日的教会这么多年了，是老信徒了，现在要我改守安息日，那么我过去的教会里的弟兄姐妹或者领导呢肯定恨死我了，怎么办呢？遇到这样的问题，我们还是要来看看圣经里的一些例子。约翰福音十二章四十二到四十三节，经文说，虽然如此，官长中却有好些信他的。这里讲到呢，在那些官长当中，甚至法利赛人文士当中呢，都有信耶稣的，并不是说耶稣被所有的官长、法利赛人文士反对，有一些人他的心呢是愿意接受真理的。但是这些人怎么样呢？圣经说，只因法利赛人的缘故就不承认，恐怕被赶出会堂。这是因他们爱人的荣耀呢过于爱上帝的荣耀。所以我们看到这些人呢，为了耶稣，为了真理，他不敢站出来，因为怕教会里掌权的把他们从教会里赶出来。所以这是一个很可悲的一种境况，自己的良心呢愿意接受真理，但是却因为世界上的名誉问题、别人怎么看我等等这样的问题呢，不敢下这个决心。还有的人呢，会被世上的金钱物质所累，进不了天国。我们来看一个故事，马太福音十九章十六到二十四节。有一个人来见耶稣说，夫子，我该做什么善事才能得永生？又是一个人啊，他来求教耶稣了，老师啊，我该做什么好事情才能够得永生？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以善事问我呢？只有一位是善的，你若要进入永生，就当遵守诫命。这个人呢，他是一个年轻有为的一个青年，他是一个犹太人，从小就守上帝的诫命的，这是其他的福音记载同一个故事的时候呢描写的。他说什么诫命呢？他就问耶稣了，因为他作为一个犹太人，什么诫命他都听说了，他以为耶稣有什么新的命令。但是我们看经文怎么说，耶稣说，我们来看经文，耶稣说呢，就是不可杀人，
不可奸淫，不可偷盗，不可做假见证，当孝敬父母，又当爱人如己。原来就是犹太人熟悉的这十条诫命的这些内容。那少年人说，这一切我都遵守了，还缺什么呢？啊，他一听他很放心的，啊，我都遵守了，我还缺什么？他洋洋得意。但是耶稣说，你若愿意做完全人，可去变卖你所有的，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在天上，你还要来跟从我。结果怎么样呢？经文上说，那少年人听见这话，就忧忧愁愁地走了，因为他的产业很多。耶稣对门徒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财主进天国是难的。我又告诉你们，骆驼穿过针的眼儿，比财主进上帝的国还容易呢。在这里我们看到了这个年轻人什么都有，而且呢，他年轻有为，有财富，他是一个犹太人，对上帝的律法非常的熟悉，按照法利赛人的教导，他认为自己完美无缺。但是他来到耶稣基督跟前说，老师啊，我该做什么好事才能得永生？他想得到耶稣基督的赞扬，以为耶稣呢会像其他人一样奉承他，让他在众人面前呢可以很有面子。但是耶稣说呢，耶稣把这个诫命告诉他，他说，哎呀，这些我都守到了。耶稣说，你要把你一切的家产变卖了来跟从我。让他把家产变卖了分给穷人，一无所有的情况之下来跟随耶稣。结果这个青年人听了之后垂头丧气，非常忧愁，因为他做不到。耶稣说，对门徒说，你看看，有钱的人，这些财主啊，进天国实在是很难。耶稣没有说有钱的人不能够进天国，进天国是不可能的，没有，耶稣没有这样说。耶稣说他们进天国是难的，他们被这个世界的钱财呢所缠累了。所以弟兄姐妹们，朋友们，不要太羡慕那些腰缠万贯的人，亿万富翁等等，以为有钱就能够给你带来平安，其实不是这样子的。有钱人也有他的苦恼。有没有看到报纸上那些有钱的人，他们死了之后，后代为了这些财产争得头破血流，大官司一路打下去。有钱的人为了维护自己的财产，保持自己的企业能够不断的赚钱，传给子子孙孙，也会花很多的心思。所以呢，这个钱财可以成为缠累我们的一个重要的因素。很多人因为生计问题，哎呀，要赚多一点的钱，结果呢，就没有时间祷告，没有时间读经，甚至连教会都少来。有的人呢，想加入教会，看教会的生活挺丰富的，很有趣，一听，哦，还要交十一，我收入的十分之一都要捐给教会，还有其他的乐意捐，哎呀，不来了，舍不得了。实际情况就是这样子，人呢很容易被财物所缠累。所以上帝明白我们的需要，耶稣基督看到了每一个人他的缺陷，耶稣知道每一个人的十字架。这个少年人他要背的十字架就是放弃贪财的心。耶稣说，你把你的钱财变卖了分给穷人来跟从我，偏偏说到他做不到。所以不管他守诫命守得多好，对律法多么的了解，他因为不愿意跟随耶稣，不认识耶稣，那么他就得不到耶稣，他忧忧愁愁地走了。耶稣基督也为他感到非常的遗憾。所以我们要想一想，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如果生活一帆顺利，信了耶稣之后呢也是平安无事，那么赞美主。
但是如果有了不顺利，信了耶稣之后反而有更多更多的逼迫，比如说安息日的时候老板还要让你做工，不能够上教堂，你怎么办呢？在这个时候你能不能坚持真理，坚持对耶稣基督的信心呢？这就能考验出你是不是真正的愿意寻求上帝，寻求耶稣。这就是真正的一个基督徒要付出的代价了，不是在我们平安稳妥的时候，而是在我们遇到考验的时候。如果我们一次一次的拒绝真理，拒绝良心的呼唤，将会怎么样呢？有的时候我们说，哎呀，太多的压力了，安息日老板非让我做工，算了，我就这次去了，以后又遇到其他的事情又妥协了，一次一次的会怎么样呢？我们来看看圣经提摩太后书，提摩太后书4章3到4节。因为时候要到，人必厌烦纯正的道理，耳朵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并且掩耳不听真道，偏向荒谬的言语。跟随基督，我们就看到了在这末后的时候呢，特别是在末后表现得很突出，就是各种各样的学说思潮影响着一个信徒的心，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圣经的真理讲的是这样子，那么其他听到的又是那样子，我究竟信哪一个呢？我愿不愿意顺从圣经，而不是随大流，随社会的潮流呢？就来考验我们了。怕就是在最后的时刻呢，人们不愿意再听真道的这些教导了，算了，厌烦了，放弃了，随波逐流吧，就把多年培养的信仰呢给忽略了，抛弃了。跟随基督是指发生在安息日这一天的事情吗？是不是我们基督徒就是在教会里敬拜的这一天我们是基督徒，除了教会就不是呢？路加福音9章23节经文说，耶稣又对众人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原来我们每天都要背起十字架来跟从耶稣，因为撒旦他是在无时无刻他不在工作，他每一个时间都是在蛊惑人心，所以呢他的工作，他的目标就是把我们从信仰里拉出来，让我们偏离上帝的真道。耶稣说呢，你们每天都要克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他。当我们睁开眼睛的那一刻，我们就已经开始面对这个世界的事物的引诱，我们的注意力呢可能就会被分散。我们只要有清醒的头脑，那一天我们清醒的时刻，撒旦就会在我们的脑子里呢兴起一些念头，对着我们说话，引诱我们去犯错。这就是我们面对的现实。有些人呢，比如说吸毒，吸完毒之后身体又空虚又痛苦，发誓说我真的不要吸毒，但是这个誓言发完之后呢，下一次毒瘾来的时候呢又克制不住，或者说戒烟了，哎呀，感谢主，我这几天不吸烟了，很好，没想到不多久又碰到一位朋友又在抽烟，自己又忍不住又接起烟来抽起来。那么这就是又一次的屈服了，妥协了。所以耶稣说呢，你们每天都要背起十字架来跟从我。我每天所跟自己肉体做的斗争呢都是不停止的，这就是我们的代价。那么我们来看看耶稣为我们树立了什么样的榜样呢？新约的腓立比书2章5到8节经文说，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他本有上帝的形象，不以自己为上帝同等
与上帝同等位强夺的，反倒虚己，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人的样子，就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死在十字架上。大家记得在克西马尼园，耶稣基督祷告，向上帝祷告，父啊，如果可以的话，求你把这个杯移走。也就是说呢，如果我有可能不上十字架，不遭受着死亡，我宁肯不愿意死亡，不要死亡了，你就免了我受这个死，但是我愿意顺服你。这就是耶稣的心，为了成就上帝的旨意呢，他愿意顺服，哪怕十字架的死是那么的痛苦可怕，但是耶稣仍然克服了自己的恐惧，坚持到最后，在十字架上呢献出生命。我们也是这样子，也要坚持。约翰福音十章十一节，耶稣说，我是好牧人，好牧人为羊舍命，若是雇工不是牧人，羊也不是他自己的，他看见狼来就撇下羊逃走，狼抓住羊赶散了羊群，雇工逃走因他是雇工，并不顾念羊。我是好牧人，我认识我的羊，我的羊也认识我，正如父认识我，我也认识父一样，并且我为羊舍命。这就是耶稣做我们的主付出的代价，愿意为了我们这些小羊呢，他付出自己的一切，甚至是自己的生命。他放弃了天上的荣华富贵，就是为了拯救你和我。连我们的主都愿意做出这样的牺牲，我们跟随耶稣基督能不付出代价吗？所以朋友，当你接受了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的时候呢，一定会有一天，甚至不止一天，在你人生的旅程呢，会有各种各样的场合让你表明你是不是跟随耶稣的，愿意为他付出代价的。你面对考验的时候，你的信心就能表现出来了。所以愿上帝与你同在，帮助你做一个真正的基督徒。